雪山隧道已经通车五年啊，是大大缩短这所有所在去宜兰的这距离。不过，由于即马伫上坡内底，包括宜兰，也有新店五峰乡，也有这高雄南麻社，拢无法度上限时坡。有民众就批评讲，这应该会当改啊吧？不过，由于是表示讲，因为这雪山隧道有通行的限制，由于个大架车根本就无法度行，才安尼。刷刷崩坑通车之后，台北来往到宜兰的交通变方便，游客也变多，就连宜兰县的人口拢慢慢回流。不过，就算讲是安尼，宜兰在预告进程当中，依然未当寄限时配地区。日前有民众要赶寄一份重要文件到五吉乡的传统艺术中心，无想到讲邮局办事员讲，这不是非限时配未当来收件，所以民众质疑邮局那就无多对着建设的卡步。目前雪山隧道所通行的限制，它只允许小客车，还有小型车辆，还有大客车。对邮局的大型车辆还是没办法通行，所以在就邮件的运送上面，其实还是有所限制。所以这个限时区就是有提供限时邮件到上服务区域的范围。目前这一个区域依然以人口的密度、交通方便性的地区为主，譬如讲北中高都会地区，邮件量的减少嘛是考虑因素。伊个哩网络有公告，都一个所在有提供限时服务。以宜兰地区来讲，其实各乡镇普遍大概只要人口聚集的地方，大概都有提供。唯一全乡没有提供的就是大同乡，因为那距离实在是比较偏远的地方。目前亲像是中国方向高雄南麻社宜兰的大同乡地区，被列作是非限时区。不过邮局表示，经过一段时间，就会根据邮件量来进行评估。譬如讲，去年将新北市南口调整是快捷区，邮局是强调，如果未来刷刷崩坑大型车辆会当放宽通车，一定会评估整个市场的需要，提供更加多服务。记者转播到。